高等法院上诉庭再次拒绝针对旺角亚皆老街禁制令提出的上诉许可。另外涉及弥敦道的禁制令亦都厘清了字眼。警方消息说最快下星期二会协助清除亚皆老街的障碍物，最快星期三会清理弥敦道。黄佩婷报道。两位答辩人已经先后提出过上诉，两宗都被上诉庭推翻了。失望就是连法庭都听对方讲嘢，唔理我哋即系占领嗰啲朋友嘅感受。上诉庭两位法官张举能同林敏汉嘅判词话，睇唔到有任何合理争辩嘅理据推翻原讼庭嘅裁决。法官承认喺禁制令授权警方拘捕阻挠执达主任执行命令嘅人并唔常见，但系当有人冲击法治，公然挑战法庭命令，法庭系有需要加入额外嘅制裁，确保命令有效执行，否则可能会令人对法律失去信心。受影响的人可能会诉诸非法的方式自救，这会令到社会陷入失控、混乱和无法无天。法官又说理解香港最近因为特殊的政治环境才会出现违法的占领行为，法庭介入是因为有市民的个人利益受损，这个是行使基本法保障的权利，法庭需要作出公正的裁决，即使示威者认为他们有高尚的目的，都无权践踏其他人的权利。这个是法治重要的一面，作为法官必须要维护。我的客户要强调，我们是可以随时执行并去要求执达利和警方协助，不过接下来的星期六和星期日我们不执行，原因就是因为希望再次给一个时间机会，给将会继续公然违反禁制令、继续公然挑战法治的人。判词亦都厘清了禁制令一些执行细节，如果被捕人士不能够即时被带到高等法院，警方可以按照一贯的做法先准许被捕人士保释。至於另一宗由的士團體提出針對彌敦道的禁制令，高等法院原訟庭就決定刪減部分字眼，釐清禁令的範圍，將接近及介乎亞皆老街至登打士街的一段彌敦道刪除接近及的字眼。法官歐慶祥認為原訟庭有權修改已經確認的禁制令，令到原意更加清晰，確保命令實際執行到。的士团体的代表律师就说，等法庭在经修订的禁制令上面确认之后，星期一会登报和去弥敦道张贴。有线电视记者黄佩婷报道。立法会大楼被冲击毁坏案，警方拘捕多一个热血公民成员，至今有11个人被捕，其中6个人被控刑事毁坏和袭警，今日提堂之后获准保释，期间不可以进入立法会大楼和大楼外300米范围。聂佩林报道。六个被告年龄由18到24岁，在星期三被捕，朝早由警车押送到东区法院提堂，全部人无需答辩，获准以1000元保释。其中四个被告包括戴志成、张志邦、郑阳同石家辉，被控刑事毁坏。案情指他们在星期三凌晨损坏两道立法会玻璃门、几幅玻璃墙同一道门。控方话仲要调查在他们身上搜到的手提电话记录。另外两人袁子峰和欧阳展雄被控当日凌晨在立法会正门外分别袭击一个男警员和一个男警长。代表律师说，其中一个被控袭警的被告投诉当晚被警员在现场以警棍殴打，裁判官记录在案。另外有两个被告投诉被警员有道落口供。控方话要等六个被告的指模鉴证和 DNA 分析结果，以及调查有没有证人和翻查闭路电视片段，裁判官接纳并将案件押后到明年1月19日再提堂。控方特别加入保释条件，六个被告都不可以入立法会大楼里面和大楼外300米范围，包括天马公园、中信大厦和对出的龙汇道、天美道和下角道占领区都不入得。有线电视记者聂佩林报道。11个被捕人士当中，至少两个是热血公民的成员，创办人黄杨达否认热血公民策划冲击。消息说警方不排除再有人被捕，已经锁定了3-4个有政党背景的人。施乐秋报道。外号法国佬、40岁姓张的热血公民成员下午5点几获准保释离开警署。他涉嫌星期三凌晨刑事毁坏事件之中被捕的热血公民成员不止一个，亦都有被捕人士和这个组织关系密切。
包括本土新闻总编辑梁锦祥。警方话佢涉嫌刑事毁坏，12月底要翻去警署报到。佢亦都系网上电台 My Radio 台长。立法会议员黄毓民、热血公民创办人黄杨达喺呢个台都有节目。黄杨达否认同事件有关。我本人同埋要公民都冇参与，都冇参与策划呢一个鼓动呢一个咁样嘅冲击立法会行动。我当其时唔喺现场，我当其时喺干诺道中嗰边，我嗰时冇作别做紧啲咩，我喺物资站嗰度。警方消息就话，翻睇片段已经锁定咗三四个有政党背景嘅人。有线电视记者施乐秋报道。一批网民响应号召，晚上到金钟占领区，要求解散占领区嘅警察队。还声于民。不要九七，不要九七。过百人夜晚七点之后到海富中心地下，之后包围由学联等组织摆放嘅大台，又同学联代表理论，质疑佢哋唔能够代表主流民意，唔代表市民，要求开放大台俾示威者发言。有示威者认为下角道由市民自发占领，不满区内插满不同政团嘅旗帜。又有人要求警察队负责人解释警察队的职能以及解散警察队，但是强调不是要拆走大台。警方发表声明澄清，上个月中怀疑使用过分武力的七个警务人员并没有复职，仍然被停职。警方发言人表示，网上有传言指上个月中怀疑使用过分武力的七个警务人员已经复职，是纯属谣传。有关案件正由投诉警察科专责特别调查队循刑事方向跟进调查，完成搜证和调查之后会征询律政司意见。又强调任何人透过互联网发放恶意虚假消息可能干犯刑事罪行，呼吁市民不要传送虚假信息。一个年约60岁的男人和朋友去